Hello，小伙伴们，下午好，我是强哥啊。上一期视频跟大家聊到了 NFT 即元宇宙，那我们今天就来一起学习一下什么是 NFT 啊。强哥还是喜欢用这个万能的 ChatGPT， 因为我们想要的答案它能分分钟给到我们啊。那我们直接可以输出命令，什么是 NFT， 是不是非常的快？他不光给我们讲了 NFT 的定义啊，他还讲了它的特性，对吧？他给我们的输出定义是 NFT 是非同质化代币的简称，它是一种存在于区块链上独特的数字货币。与加密货币，比如比特币相比， NFT 不能被等量替换，每个 NFT 都有其独特的信息和价值。常见的应用的包括艺术品、收藏品、游戏类物品等数字所有的权的证明。这里注意了，它是数字所有权的证明，它并不是一种数字货币，像比特币啊、以太币啊这种等量的交换，它只是这种币的一个所有权的一个证明。简单的来说呢，就是所有权的认证。所有权认证这个东西，强哥跟大家简单的分享一下吧。其实在我们现实生活中到处都是啊，只是大家都没有注意过。比如说啊，你买房子是不是就有房产证？这个房产证就是证明了房子是你的，它就是一个所有权的认证，对不对？我们去超市买东西的时候，是不是有个小票？小票上面写着明细，你买了些什么东西，那就证明了这个东西已经是你的了，它就是一个所有权的认证。当然在现实生活中，大家也可以不要小票，就可以把东西拿走。因为物理世界之所以不可以要小票，就是因为这个东西你已经拿到手了，在物理上已经实现了交换，所以这个票就不怎么重要了。但是在虚拟世界呢就很重要了。实质上我们在现实世界里所有购买的这种行为啊，都有两个非常核心的要素，对不对？一个是钱，一个是债，就是用钱买证，再把证卖掉换钱，就是这么一个过程，叫做买卖。而虚拟世界一直以来只有钱，没有证这个东西，所以虚拟世界的东西不能进行买卖。那么有了这个 NFT， 那就是虚拟世界里所有权证，它的出现就让虚拟世界的买卖可以成立。应该小伙伴都听懂了， NFT 就相当于我们现实中的买东西的一个小票，它是一个有权证明。你买房子的一个房产证，它是你的有权证明。 NFT 这个东西呢是2017年6月份才出现的啊，它就是建立在区块链技术上的，但是它和比特币有些不一样啊。刚才说了，它不是钱，它是钱的另一端，钱放的这个东西。刚才我也讲过，类似大家的房产证啊、小票这类的，只不过它不是纸质的，它是什么？它是一串代码，或者你可以理解它是一种电子证明。这个东西呢，为什么一定要跟大家解释清楚？我们在世界上最贵的几样东西，比如说有黄金、名车、大豪华的别墅、名表、名画，还有一些反物质。这所有的东西都有一个特点，它们都是物质的，都有一样东西是非物质的。但是我们反过来想，难道虚拟的东西它就不值钱吗？不是这样的啊，只是虚拟的东西它没有办法证明它的归属权，没有归属权，我们是不是就不会花钱去买？因为你买这个东西，你都不知道这个东西所有权归不归你，你怎么可能去买嘛，对不对？这就是造就一直以来人们就是不太愿意去买虚拟的东西。但是像你的身份证啊、驾照啊、你的护照啊，这些都是有号的，这些证件都是由国家保障的，对吧？有中心机构保障的。当然如果这个国家都不存在了的话，那你的这些证也就是没有意义的啊。就像有些国家因为战争突然消失了，那么这个国家以前发的这些所有证肯定就是没有意义了嘛。包括房产证，对吧？国家都消失了，你买的房子你谁还能给你证明呢？哪怕你在这个国家有，对吧，几十万亩的土地，那肯定也是没有了嘛，都不属于你的了。当然了，这是一件非常可怕的事情啊。这种发生的事情也很小很小，因为也没有那么多国家消失啊。 NFT 的核心特点是，第一个是唯一性，每个 NFT 都有独特的识别码，无法与其他的代币等价交换，不可分割。NFT 不能被分割成小部分，只能作为一个整体的买卖。
可验证性。由于基于区块链的技术，任何人都可以验证 NFT 所有权和真实性，而无需要第三方机构。第四，可编程性。 NFT 可以包含复杂的逻辑和合约，例如版权管理、自动分成等。 NFT 兴起使艺术家和内容创作者能够直接从作品中获利，同时也带来数字艺术和虚拟商品的市场的新机遇。这就是大概了解一个什么是 NFT 啊。刚才说到了，如果是国家都消失了，那你以前的那些东西没有国家认可、没有证，那肯定都不属于你的。等战争过后，那这些东西肯定也是属于全人类了，对不对？就像我们回到几千年前，是吧？地球上原先的东西都是不值钱的，比如说石油、黄金、钻石，包括土地，应该都是不值钱的。为什么现在卖的这么贵？都是在几千年前人们一直在争夺这些地，不停的战争，最后赢了一方呢，把这个地都圈下来，说这就是我们常见的建立了国家，对不对？从此以后，你在这个国家上住的人都需要买，那就是当他产生了所有权之后，它就有了价值。所以一直以来，我们人类的战争的目的只有一个，那就是抢夺一些资源的所有权，土地的所有权。中间肯定也不是因为仇恨，从钻石到土地，没有价值的东西变成有价值的过程，我们就能看得出，只要有一个东西它被赋予了所有权，那它就变得有价值。而实际上我们所有的买卖的核心就是买卖这个所有权，一旦有了所有权，它就值钱了。我们再来问一下 ChatGPT 啊，在这里一个小插曲啊，如果没有 ChatGPT 4O 的小伙伴们可以去购买一个账号啊，如果没有便宜合作连接的，强哥也会放到视频左下角描述栏啊，大家都可以点进去直接购买。 NFT 在数字货币中有什么作用？是不是非常的快给我们输出了答案？我们先来整体看一下啊，给我们输出的一些什么答案。定义肯定是有的，除了定义以外啊，还给了我们6项它的一个在数字货币的重要性。 NFT 非同质化代币在数字货币和整个区块链生态中扮演了几个关键的角色啊，为数字货币和所有权管理开辟了新的路径。以下是 NFT 在数字货币领域的主要作用：一、增强数字所有权。 NFT 为数字资产提供了明确的所有权的证明，这是传统数字和网络环境中难以实现的。通过区块链技术， NFT 确保了每一个资产唯一性和所有权不可篡改性，都是非常 nice 这一项，增强了数字所有权。第二，推动新型商业模式。 NFT 为艺术家、音乐家、游戏开发者等创造了提供作品直接获益的途径。例如，艺术家可以通过售卖 NFT 的艺术品直接获得收入，而不需要依赖画廊或中介机构，省去了去画廊或中介机构的中间的产生的费用。这一大堆费用，我们小伙伴们用大脑去思考一下，是不是？比如说你是一个艺术家，画了一幅画，是吧？你要去拍卖机构拍卖，展位的场地费不说了哈，要不要打广告的是另外一回事。还有一笔很大的费用，小伙伴不要忽视掉，是什么？那你是不是要鉴定师去鉴定你这幅画的一个真实性？那这中间的他抽取的费用也是非常的高的。他就是推动了这个新型的商业模式，对于这种几大类别的直接获益的创造了获益的途径。第三，促进市场多样化和包容性。 NFT 市场允许小众艺术家和创作者直接入到全球买卖，打破了传统市场的地理和经济壁垒，这促进了更多样化的创作和更广泛的文化交流。这个也确实啊，因为在这个虚拟世界里面，对吧，大家的东西有了产权证明，而且是唯一性不可篡改的一个证明，都可以进行公平合理的交易。它不光是提高了经济的繁荣，而且还使广泛的文化交流得到很大的提高。第四，为收藏品的市场注入新的活力。在收藏品市场， NFT 创造了数字收藏品，比如说虚拟卡片、游戏类稀有的物品等新类别。就举个例，一些网络数字游戏，对吧？一些道具，它编号过后，这个道具它就是唯一稀缺性的，不管它在这个游戏里面的功能属性也好，特别稀有的技能也好，从而提高了它的这个虚拟品的价值。再加上 NFT 赋予了它一定的编码性、真实性，证明它这把虚拟品确实有这样的功能，而且是全球唯一性的。这些数字收藏品就可以安全通过买卖和转让，保持其稀缺性和价值。整合实体和虚拟世界， NFT 还可以用于代表
或证明实体世界中的物品和所有权，如房产、汽车和版权等，提供一个桥梁连接实体与数字世界。第六，促进创新和新技术的发展。 NFT 的普及推动了对区块链技术的进一步研究和应用，开发者不断探索和如何利用 NFT 提高交易时效率、增强安全性等。是不是经过这几点下来，大概都有一些了解了 NFT 的在数字货币中扮演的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啊？所以通过上面这些作用， NFT 不仅在数字货币领域发挥作用，也在逐步影响更广泛的经济和社会领域。简单的再说一下啊， NFT 呢就是专门为大家想要的虚拟产品附上所有权的这么一个工具，虚拟商品就变得有价值了。比如说一幅画、一个照片、一首歌、一个游戏，反正任何虚拟世界的东西，给它发行一个编号，这个编号呢是世界唯一的，以证明它是独一无二的，属于你的。这个编号就是一个 NFT， 而 NFT 的本身呢，它是建立在区块链的技术上，可以保证它不可被仿造。那么以后购买的虚拟商品呢，其实就在交易这个 NFT， 不用我把画传给你，也不需要你去在哪里去下载，因为你上哪里下载都是一样的，它不指定。但是我把这个 NFT 传给你的时候呢，全球的账本都记上了一条这个东西，以后这个所有权就归属于你了。就像大家现在在现实世界买房子一样， NFT 就是虚拟世界的房产证，它是去中心化，你不需要告诉全世界这个房子是你的，你只要告诉法务局或者房地产登记处说这个房子是你的就可以了。而虚拟世界没有法务处，它没有国家的管理，这个东西它是去中心，于是就需要一个机制告诉全世界说这个房子是我的。这个机制就是 NFT， 如何把我的虚拟创作，比如画呀、音乐吧，打上 NFT 的认证拿出去卖，而我们又如何去购买这些东西。这我们就要提到一个 NFT 的交易所了。其实这些年来呢，NFT 的关注度呢不断升高之后， NFT 的交易所已经出来很多了。原先的虚拟货币交易所也陆续开始开放 NFT 交易功能。那么目前全世界最大的，也就是最早的 NFT 交易平台 OpenLine 上面就有各种各样的虚拟产品啊，比如画呀、照片啦、音乐呀、虚拟形象啊等等，大家都可以去看看啊。很多知名的艺术家已经开始在上面卖他们的艺术品了。比如说音乐要怎么卖，对吧？要怎么去听？我只想一个人听，这个在虚拟世界的话都是可以实现的啊。再跟大家聊一个我看到的啊，目前豆瓣上卖过最贵的一个图呢，叫做加密朋克画啊，它是2021年10月28日晚上11点多，这个图呢以12.4457万0675个以台币卖出去的啊，大概相当于5.8亿美元啊，是不是很震撼？是不是听到这个数字就像天文数字一样？为什么值这么多钱？因为这个加密朋克就是世界上最早的 NFT 作品。这个系列呢，总共有10000个头像，都叫加密朋克。后面编号不一样，它是一套就买一个就这么贵啊。它好像是第9998号，当然其他也配不得这么贵啊。虽然其他没有这么贵，但也都不便宜。几年前 NFT 刚出来的时候呢，2个加拿大的软件工程师就设计了这10000个头像。这头像看上去呢都很像，但都不一样啊。其实不是他们设计的，是他们用 AI 生成的。所有的头像呢都是朋克风的，所以叫加密朋克。当初卖的时候大部分都是1美元，最贵的也就30几美元，很快就被10000个人买走了。后来这10000个头像呢，在这几年里面不断的转卖，就涨到了几十几百万美元。所以这些转让价格在网上都可以查得到的。像最贵的这个5.8亿这个头像，之前才110个比特币买下来的，也就是52万美元。3个月一转手翻了1000倍，也就变成了5.8亿美元。他凭什么卖这么贵？还有人买？因为它是一个所有权的认证，证明了这个东西是你的，而且全世界就这么一个赠品是你的。在这10000个当中呢，就只有这一个长成这样的头型是你的，所以也有人愿意花钱哦。因为这个世界上不缺钱的人也是非常多的哦。因为买这些艺术品啊，不光是我们普通老百姓，因为也有很多的大的机构啊、企业啊，都发现其中的商机，他们之前都会抢购的。如果不是最早入手的，除非你放在那里遗忘了，到现在来卖，那肯定是小赚小爆发了。
但是很遗憾，早期我们第一也不了解，第二上期视频我也讲了，认为一讲到这些虚拟数字货币，认为都是骗子骗钱的。我们有了闲钱也不会在这个上面去买。这个 NFT 呢，还有一个特别好的功能，就是说一个商品的 NFT， 它所有的交易履历啊都会留在网上，永远可以追偿的。比如说一个艺术品最初的作者，他可以设定一个版税，比如说这个交易额的10%，以后这个商品你不管怎么卖，不管经过多少交易，10%都会回到这个当初建立这个手中。比如说5.8亿几笔交易，原创作者他就会获得5800万美元，这和现实的艺术品交易就完全不一样了。现实卖了就不存在后面的版税了，所以现在呢，也有很多艺术家决定不再把自己的作品呢放到拍卖会了。拍卖会刚才讲了，需要花很多的人力物力，需要这个鉴定师来鉴定，这个鉴定师也是抽成非常高的。比如说像《天能》里面的女主角就是艺术品的鉴定师嘛，超级有钱的啊。那以后鉴定师是不是要失业了，不需要鉴定了？这个也不一定哦。有的东西它还是需要一些资深的鉴定师来鉴定。一个 NFT 就能保证它是永远是正品，在这个虚拟世界中也是必不可少的。而且这个交易成本呢也会大大降低。不过我们最关心的一个问题啊，不过还有一个很现实的问题，我们也不得不去面对。虽然它有那么多好处，但还有一个问题，我们问一下 ChatGPT 啊，看它能不能给我们答案，就是 NFT 有没有存在问题？也就是说在交易过程中存在一些问题。它也马上给我们说了6个问题啊。所以这也是我们需要，如果后面想要进入这个行业，我们就需要提前了解、掌握，提前做好预防措施，这是最重要的啊。NFT 非同化代币需在艺术、收藏和其他领域发生了创新和兴趣，但也面临着一些问题和挑战。第一个当然是环境问题，许多 NFT 依赖于以太坊能源密集性的区块链网络，这些网络的加密挖矿活动需要消耗大量的电力，引发的环境可持续性的担忧。虽然有些区块链如以太坊已经转向更为环保致命的机制，但环境问题仍是一个关注点，这就是一个耗能的问题了。第二个是市场泡沫与投机， NFT 市场有时会出现高度的投机行为，一些 NFT 的价格飙升不一定反映其内在的价值，这种投机可能导致市场泡沫啊，对不了解市场的投资者构成风险。这个还是之前强哥一直聊到的，投资肯定会机遇与风险并存，这就是一定要靠我们自己去识别，不能盲目的去看到一个东西，这一只飙升的很快，我们马上跟风跟进去，一定要理性的对待，这是市场的一个问题啊。第三，版权和知识产权问题，虽然 NFT 可以代表数字艺术品的所有权，但它并不总是提供对作品本身的完全版权。有时候购买 NFT 的人可能只拥有收藏该作品的版权利，而没有复制或商业使用的权利。此外，有些 NFT 可能未经原创者许可就可能被创建和销售，引发版权的争议。这些问题点我们一定还是就是要记牢啊。第四个是什么？市场监管和法律的空白。 NFT 市场目前还缺乏统一的监管框架，这可能导致欺诈、洗钱等非法活动。法律和监管机构正在努力赶上这一新兴市场的发展，确保投资者的保护和市场透明度。怎么说呢？这个简单跟大家讲一下啊，就是缺少法律支持，当然这不是 NFT 自己的问题，因为这是整个区块链的问题。没有法律的支持的话，它有很多隐患。现实世界是存在犯罪，对吧？虚拟世界同样存在犯罪，但是我们现实世界被别人偷了，被别人骗了，你可以报警，对吧？有警察和法官来保护我们，追回我们的权利，追回我们的利益。但是在虚拟世界，你的财产被人偷了，被人骗了，就没有人来保护你。为什么呢？因为现在没有法律承认 NFT 的价值，就没有人来保护你了嘛。现在的能够保护你虚拟财产的东西只有一个东西，是什么？那就是密码。如果这个密码一旦被黑客盗走了，那你就真的什么都没有了。因为最近这几年黑客盗取比特币啊、虚拟货币啊这样的新闻是层出不穷的，以后也有可能出现黑客盗取 NFT 这样的。虽然它不能与数字货币、比特币、以太币这样的对等替换，它也是它的下手目标之一嘛。所以这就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也就是说不能
是现实还是虚拟，都可能出现我们财产被人偷走、被人骗走情况呢。现实的时候，我们可以通过法律来解决；虚拟呢，那就没办法了，因为现在还没有被法律认可。所以，如果我们要准备玩虚拟产品的话，一定要到正规的平台去购买，也就是上2期强哥说的，去搜一下，比如我们点开谷歌，对吧？数字货币交易的排行榜，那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一定要搜一下，一定是在最大的前面，至少不说多少嘛，前10的最大的交易平台，这些应该还是没多大问题的，只要记住自己的密码。第一个当然是比特币，第二个是以太币，第三是泰达币，第四是 BNB。因为我们小玩一下，在这正规的大渠道的一个平台上面，排名靠前的1、2、3、4还是可以的。所以这个密码是最关键的啊，这是重中之重，重要的事情说3遍，保护好密码啊，自己的密码一定要保护好，要么就存在不要联网的电脑上面，或者要么就记在自己的心中、脑中，这只能靠我们自己保护自己。以后会不会出一些相关的保护的法律？其实个人感觉是不太可能啊，因为如果出现了，那就不叫区块链了。法律的本身和区块链在本质上应该是抵触的。区块链，强哥已经说了，它是去中心的，而法律是国家制定的，国家是中心化，就是为什么大部分国家比较排斥虚拟币的原因。其实 NFT 还好了， NFT 毕竟它不是货币，对吧？但是呢，它也是去中心化这个属性。比如说你的 NFT 一旦出了问题，就可以能涉及到各个国家的人，那你要报哪个国家的警，哪个国家的警察来帮你解决这个问题，适用于哪个国家的法律，是不是都不知道了？因为每个国家有每个国家的法律，它只能适应一个国家的，没有通用的法律，对不对？所以说想用法律来解决虚拟投资的问题，那是真的非常非常的困难。因为这个区块链它是面向世界的啊，所以我们还是可以多了解多学习，在这个行业自控能力下，在自己有能力范围下又熟悉掌握了学习了，可以为自己的小钱包小金库多增加一点 money， 那也不是不可以的啊。所以今天跟大家分享的 NFT 的一些基础理论知识，小伙伴应该都有一定的见解了啊。好了，我们今天就跟小伙伴们分享到这里了啊，下个视频再见。